大学的时候，有一个人送了我3年的满天星，我还挺奇怪的。这么多花，偏偏就选了满天星，也不知道这个人现在在哪儿。哦，我知道了，难道是微微？不可能，他怎么会呢？那难道是你？是我。啊？是我就送玫瑰了。不过老张，这么多年来，这些朋友里啊，就你对我最好。如果你以后交了女朋友，你肯定对她特别好。冉冉，你还不知道我吗？我这人对谁都好，尤其是那微微。你看我把她伺候的跟伺候奶奶似的。是吗？当然了。我们收花吧。冉冉，你看这都下雨了，我们俩在这儿坐会儿吧。好。你怂不怂，张开？你能不能有点出息？软软，都分别了，你还不说？小点声，别打了，这么多人看见呢，还以为咱两口吵架呢。还贫，我没打死你算清。你能不能长点出息？我不是觉得我配不上他吗？废话，那大街上随便拉一个人都知道你配不上软软。喜欢软软的人多了。你怎么知道你就不能走狗屎运，成功的让软软这朵鲜花插在你这头牛粪上呢？你说啊，我现在连个稳定的工作都没有，我凭什么说我喜欢他？我凭什么证明我能照顾好他？不是你说都毕业2年了，怎么就不能有点出息呢你？郑薇。我告诉你，从现在开始，我要努力工作。我再不吊儿郎当了，我要让软软知道我要好好工作。我跟你说，昨天晚上我已经群发了几百份简历，今天早晨就有公司让我去面试，我等会儿马上就去。我就不信了，哥要做出点成绩来，让人看看，软软就算插在我这坨牛粪上，我也是可以给他提供养料，让他茁壮成长的好粪。哎，哥们，大早上正吃早饭呢，别一嘴一个牛粪好吗？还浪不浪人吃饭了？对不起啊，不好意思。哼，加油！你叫张开？对对对，你可以叫我老张。旺宅销售的工作以前做过吗？我做过房地产销售。加上我大学时候学的是建筑类的专业，我简直就是建筑与销售的双层复合型人才，就是为了咱们行业而生的。你对工作倒挺有热情的啊。那是必须的，干一行爱一行，爱一行专一行。如果您能让我加入咱们这个积极向上的团队，我肯定会给团队带来阳光，为团队带来效益。行吧，
一会儿客户会过来，你负责销售和接待，让我看看，好吧？没问题。走吧，跟我过来。哎，王先生、王太太，欢迎来到华夏公墓。我是这里的销售顾问张开，我简单给您介绍一下我们这里的环境。我们公墓呢，风景雅致，三河汇聚，五峰环绕，九龙交错。 那个上峰、上水，背山、面湖，地下的 CBD， 人生的后花园，现在呢，仅售人民币30000元，值得一生典藏。二位，考虑一下。不好意思啊。喂，王先生。 你看这边啊，我是帮你公司了，上次跟您说那个子女生学保险的事儿，你考虑怎么样？我现在没时间和您说这些。那你什么时候有时间啊？您在哪儿？要不我过去找您去。我在华夏公墓呢。哦，王太太，王先生，那个，我带你们二位里边再看看。行。啊，走走走，行行行。我们现在是淡季，有买一个酒吧折，买两个九五折优惠活动，心动不如行动啊！ 还有，我们有3人墓、4人墓，还有多人墓，可以一家团聚，打麻将都可以。来来来，上去。快快快，坐坐坐。二位，王太太您坐这儿啊。王先生，我进去给你们倒茶啊。王太太，哎呀，可找到你了，太好了。哎，徐老师，张开。 你不是做金融吗？你不是做房地产吗？地下 CBD， 目的不是房地产啊？那保险不算金融啊？你真是的，你这人怎么？我可理喻。哎，王太太，我跟你说，这个生育保险特别适合你们俩。我说句实话，我给我自己孩子上了一份，真的特别好，特别好。去，孩子呢？王太太。 他都没结婚呢，老婆都没有，哪来的孩子？我跟你说，你一定要买我的墓地。我给我爸我妈都买。哎，你不是你舅舅养大的吗？我爸我舅当着我爸我妈不行啊！你舅舅还活着，这么诅咒他，你这种人品，你怎么诚心卖地啊？那我孝顺，你什么孝顺啊？我就是孝顺。你听，你们俩让我考虑一下好不好啊？王太太，你一定要考虑我的墓地，我的墓地非常好。王先生，王太太。 喂，咱们那个经理，哎，经理，我在外面回见一客户呢。啊，我一会儿就回去。啊，好不好？行吧。哎，经理，不是我，不用回来了，年纪大，业绩又差，你被辞退了。经理，你说什么呢？我告诉你，你这份职业一点前途都没有，老子不干了，老子辞职了。哎，你走了，我要买生学保险，找谁呀？你爱找谁找谁啊？老子辞职了，不干了。哎，于老师。 你慢走，你真是条汉子。喂，你房租到底什么时候交啊？实在对不起，我过几天就交，你再等我2天好不好？经理，我们这招聘广告贴哪儿了？最近啊，这效益不太好，贴远点，显眼的地方。行，那个，你们这儿是不是招聘啊？对啊。 那位是，我们经理。哦，谢谢啊。经理，你好，你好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你们这是不是招聘啊？啊，是啊。那提成是多少啊？啊，我们15个点。那基础项目是多少啊？最小的项目也要3万块吧。我应聘。好好。哎哎哎！经理。哎。 我先来的，总有那新来护道吧？你说，是不是你应该正式聘用我？哎，张开，古话说得好，长江后浪推前浪，这前浪拍死在沙滩上。我把你拍死，我比你帅，比你年轻。经理，我可以带动中年妇女的购买欲望。我比你成熟，比你老，我知道濒死人群的购买需求。于洪波，你知不知道什么叫？ 礼让学生，张开，你知不知道什么叫尊老爱幼？哎，好好好好好，两位别吵了。你俩啊，我都要了。真的？真的。啊，不过试用期3个月，表现优秀的才能留下。啊，行，来。
经理再见。嗯，再见，经理。慢走。哎，慢走。经理，这好吗？这两个人好像关系不太好呀。鲶鱼效应，不懂吗？我告诉你啊，再一个，鲶鱼说你呢，你鲶鱼，说你呢，鲶鱼。你鲶鱼，你鲶鱼，你鲶鱼，你就是鲶鱼，我沙丁鱼，你就是大鲶鱼。哎，老太太，哎哎，来了，哎，啊，听说了吗？什么呀？林副厂长快不行了。哪个林副厂长？就是以前那个林简寿。他呀，啊，哎，不是，他不是前两年那个肝癌手术给治好了吗？我跟你说啊，他呀这次又复发了。而且啊，转移了，都已经晚期了。真的假的？你听谁说的呀？我跟你说啊，我呢是经过咱们那个陈厂长门口的时候，听他打电话跟别人说的，千真万确。你说这林副厂长以前多风光呀，谁能想到现在落到这个下场？是啊，所以说兄弟啊，这男人啊，千万不能搞婚外情。你看现在，哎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，走走走。哎，你好歹是我老师，你跟你的学生抢客户抢生意，不是你丢人不丢人？我好歹是你老师，你知不知道一日为师终身为父啊？尊师重道，要把客户交给老师啊。凭什么呀？就凭你上次吃火锅一共480，咱俩 AA， 你欠我240。我告诉你啊，我张开从来不欠人钱，不就240吗？我还你。行，我当你分期付款，一天10块，记着名儿，把那10块给我。哎，哎，于洪峰，你别等我张开发达了。张开，你前门张开了，赶紧关上吧，别给老师丢脸。你看对面，下沉市高级购物中心。你再看星辰楼下，人流量是那么多那么大，所以呢，这个位置最适合开咖啡厅和西餐厅之类的。嗯，那你是不是也以每天站在这儿俯视我披头散发的上班为乐？这也是一道非常美丽的风景线。我再跟你说说我这个咖啡厅啊，我这里的房租呢，每个月是8万，六个员工，他们的工资每个月加上他们的福利杂七杂八呢，是24000左右，还有我这里的水、电，还有一些其他的开销吧，加起来是20000左右，总的全部加起来每个月在130000。如果我要想收支平衡的话，
我每个月的营业额要达到17、8万。今天呢，你这杯咖啡，我就算不要你的钱，我已经收入2万多了。行呀，你徐开阳，没想到你这么有商业头脑。怎么，现在后悔了，想加入我的后宫了吧？不过你这个基本条件不符合。哎，这动人呢。好啦，我先回去了。喂，爸。我妈来了。给我拿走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怎么还不死心啊？居然追到这儿来了。我告诉你，你快把我们家搞得家破人亡了，老林的命都差点送在你手里，你还想怎么样？还有脸到这儿来？你给我走走。云云，你怎么来了？苏阿姨，我们只是来看林伯伯的，没有别的意思。闭嘴，你不要叫我阿姨，我也不是你的阿姨啊。你妈把我们家老林搞成这样，你把我们家儿子也害得不轻啊，我求求你了。你们赶紧给我走吧！啊，让我们家清静一下，行不行？我求求你们了！啊，大人的事情是大人的事情，跟孩子没有关系。而且两个孩子从小就要好，这你是知道的。行了，不要给我讲这么大道理了。走，再不走的话，我真的就要报警了。你给我走！不是，微微，算了，我们。因为这儿离医院近，所以妈妈可以每天都过去看看，能不能见到你们的叔叔。爸妈的离婚是我自己做的决定，林叔叔跟妈妈没有约定任何事情。再说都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们早就没有想过再在一起的。妈妈只是希望能够在你林叔叔生命最后的日子里再看看他。你能不能别再这么傻了？你知不知道你千里迢迢跑到这儿来，你得到的只能是屈辱。你见到他又能怎么样？他是别人的老公，你就不能有点骨气吗？你就不能别再见他了吗？微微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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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件事藏在我心里7年了。我想我一定要告诉你，虽然是我的无心之失，但我不想瞒你一辈子。所以，无论你听到什么，一定要相信我，好吗？当年那张贴在工厂布告栏上的照片，是我拍的。
薇薇，哎，先生，您还没结账呢。不用找了，薇薇。薇薇，你听我说。你到现在都不知道你自己做错了什么吗？你毁了两个家！如果不是你，这一切到今天都还是好好的。你想过我妈是怎么过的吗？他们走到哪儿都被人指着鼻子骂。可是他做错了什么？他从来都没勾引过你爸，他没有。林静，我恨你。你是我这辈子最恨的人。我永远都不想再见到你。李姐，我听说邱总他……你还不知道吧？周总这一次啊，可是扬眉吐气了。你们以后带着项目二部都要过好日子了。这个小黎啊，就是靠着邱吉阳的关系进的总公司，以前跟着邱吉阳。没少对付你吧？那现在老邱走了，我估计呀，这个黎维娟也待不了多久了。瞧他以前小人得志的样子，我就讨厌。李姐，他也只是项目部的同事，应该不至于被开除吧？树倒猢狲散，我看他这一次啊，别想在新城待了。我先走了。在这儿啊，想你。听说你辞职了，本来这个破地儿啊，我也不打算让你待了。我知道我比较爱玩，不能给你足够的安全感。但是为了你，我愿意干。这告知了，怪不得走得那么潇洒。我觉得呀，也许这种方式真的不适合我。好了，我现在呢也想明白了，要男人干什么呢？有你陪着我就够了。薇
我想介绍个人给你认识。啊，谁啊？我男朋友。什么？你谈恋爱了？嗯。不是，谁呀？什么时候的事情？他姓什么？叫什么？家住哪里？家里有几亩地？地里有几头牛？哎呀，你快说呀！你快说。微微，你看你，一会儿有时间吗？我们想请你吃个饭。软软，你可得让他多带点钱啊！抢走了我的软软，我一定要把他给吃破产，不行。那一会儿见。一会儿见。软软来了。老张，你下次能不能不要突然出现？哎，微微，你这儿挺气派的啊！你怎么什么时候来的？怎么也不跟我说一声？我这不是今天刚签了份合同，收了定金，我就跑你这儿来了。我就请你俩一块儿吃呗。嗯，不用了，老张。那个，我和软软都已经约好了，要不下次吧？不行，你们俩约哪儿啊？我今天一定要请你俩吃饭。嗯，那个，哎呀，行，别磨叽了，走，快点。微微，你和软软怎么订这么高档的餐厅啊？老张，要不然你先回去吧，吃完饭我们再去找你。不是，我觉得吧，咱们可以去别的地方吃。哎，老张，哦，他非说要请咱俩吃饭。啊，行，那正好我们一起吧。反正以后也是要见的。一起？和谁啊？我男朋友。男朋友？嗯。微微，这事你早知道了是吧？男朋友好啊！哎，软软，你男朋友谁啊？啊，他也太幸福了。行，那我们点餐吧。服务员，点餐。哎，你好，小姐，这是我们的菜单，您先看一下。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？他是沪江市医院的主治医生，他叫吴江。就是上次复查的时候认识的。你没事吧？没关系。啊！对不起，你别动，你别动，等一下。哎，没关系，我真的不好意思。没事，你别动。哎，行，你忙去吧，没关系的。加上我们上一次偶然的相遇，我们已经见过六次面了。你们才见了六次面？那你喜欢他吗？他挺好的。以前一直忙着读书，没什么时间谈恋爱。后来回国了。又一直忙着工作，至少我们两个都是以结婚为目的去恋爱的，虽然吧彼此还不太熟悉，但我相信他一定会是个好丈夫。我们见面第六次的时候，他就跟我求婚了，我就……他跟你求婚了？那你答应了吗？我没有理由不答应啊！我害怕我错过他了，以后未必能遇到更好的。唉，不就是两个人一起搭着火锅日子吗？也许爱上他也没有那么难呢。你爱他吗？微微。爱与不爱，何必这么执念呢？
我以前爱过一个人，我以为那个人会是我的一生。一朝梦醒，我已经走到了另一个人身边了。可是，实在抱歉啊，各位，我来晚了。我给你们介绍一下，他就是我的，未婚夫。你好，你好，蕊蕊，你跟我出来。会让你流一滴眼泪。这个男人你只见过六次面，你了解他多少，你就要嫁给他，我不会同意的。薇薇，你不要闹了好吗？薇薇，如果你决定要嫁给他，你的婚礼我是不会去参加的，我也不会祝你们幸福，因为你根本就不可能幸福。薇薇，薇薇，软软，要不我也先走了。老赵，吃了饭再走吧。是啊，要不然不，不吃了。我还是把单买了吧，都说好了是我请客嘛。不必了，我来。啊，不用，我请。服务员，买单。哎，先生，一共1760，这是您的账单，您看一下。怎么这么多？我来吧。我来。不好意思，先生，还差635。软软，要不你借我点吧，回头我还你。老张，你下次请吧。
个虚拟世界，你玩上利益又能怎么样呢？有什么用？我今儿回你家了，你妈想你想的快哭了，也差不多得了，也该回去看看。哎，你跟我在这摆什么脸呢？哦，对了，今天有封信寄到家里来了，是从沪江寄来的。哎，你的游戏，你再不管，一会儿又死了啊！媳妇儿在这呢，阮婉，恭喜你，我再也不用为你守身如玉了。哎，阮姑娘，新婚快乐！新婚快乐！哎，少废话，这怎么能少呢？哎，等一下，你们别学张开啊，张开就送了阮姑娘一本字典，说是让孩子多识字。这么抠，所以。嗯，走，跟我进去。你背了快十分钟了，不怕把他撑死啊？郑秘书，你怎么了？想什么呢？魂不守舍的。郑秘书，师父，你说怎么样才能阻止一场不幸福的婚姻？怎么了？你的相亲对象要结婚了，你是不是后悔？当时没有及时下手啊！是我最好的朋友，她今天要结婚了。可是她嫁给的那个人，并不是她爱的人。我不想看到她委屈自己，所以我跟她说，我不会去参加她的婚礼。哎呀，你让我说你什么好啊？人这一辈子，除了爱情之外，还有很多其他的情感，明白吗？夫妻二人能相处一辈子，不是单单靠爱情才能活下去的。你的朋友有选择跟谁过一辈子的权利，你要记住。千万不要用自以为是的好去绑架别人的人生，这样做是不道德的。也许你认为的好对于他是不需要的，那还算好吗？该说的我都说了，你知道这个世上有的事情错过了就永远错过了，没有办法弥补。